下面是古典舞立春第一部分的慢动作分解，一共8个8拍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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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下面是立春第3部分的慢动作分解，我们从这里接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下面是慢速数拍和音乐。6、7。